哎，这不是用吃的，是用抹的哦。注意看，哎呦哎呦，给包包干净，哎呦。哎，这样子真的可以吗？万一你在这个发酵的过程当中，你如果没有保存好，它有可能也会有霉菌，加上你添加的水质有没有问题？对，你把那个可能受污染的菌再往你的脸上涂，那你觉得这样安全吗？点赞健康零距离官方粉丝专页，也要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开启小铃铛。健康零距离，零与好力健康假巴力。我们先来看看这个比较常见的几种的皮肤问题，然后来给大家参考。你先来了解一下你皮肤是不是很健康，还是你有没有接下来必须要好好来关注听的这个部分了？来，我们先请 Wish 告诉大家，这八种常见的皮肤问题你也有吗？像是面部泛红、干痒或是刺痛，有些人甚至皮肤有颗粒感，还有湿疹哦，以及这个面部的荨麻疹，你们有？这个是好像比较常去找皮肤科医师的，蛮多。其实现在很多这个问题都是，过多的保养品去重复使用，或是用错区域，好，或是用错保养品，用错甚至用错一些医美的方式，过度的刺激，好，那都会造成这些脸部的问题这样子。哎，那可以就是简单分一下，像说哪一类是可能油性肌比较常出现，或哪一类是什么干性肌比较出现，还是这没有关系？像颗粒的话，比较多颗粒的感，然后多粉刺的话，那就是油性肌比较容易出现。那像如果是一些泛红啊、刺痒，这种比较敏感的感觉，就是对，就是干性肌比较容易出现。湿疹其实干性、油性都有啦，但是如果你用错保养品，就容易湿疹。那那个玫瑰痤疮，我们所谓的这个玫瑰疹哈，或是我们说酒糟啊，这个就是比较油性肌比较容易有啊，因为它的原理就是因为我们皮肤出油了之后，我们脸上的一些像蠕形螨虫啦、一些菌种的失衡，会造成我们脸很在慢性发炎的状态。对，所以就是不同的皮肤，它会其实有趋向不同的疾病这样子。小哥都有过吗？因为你是混合肌。我其实以前算是真的比较干痒，然后会有就是只要一抓，然后可能就会有刺痛感，就等于说我的角质层就被抓破了，因为皮肤真的很干，就屏障度不够。然后到后来变混合肌的时候，我觉得在转变的过程里面是最痛苦的，无论是自己的肤质开始转变，或者是天气的转变，我只要天气一改变，或者是一到一个城市它比较干，我就会开始长小疹子。然后它长的地方就是真的是在干的地方，对对。然后奇妙的是它叫湿疹，正敏感，我就已经干成这样，然后医生说是湿疹。我曾经就到台南去，我们那时候环岛，台北真的比较潮湿，所以越往中南部的地方越干爽。可是我就觉得奇怪，我的脸怎么就痒痒的？然后抓的时候就觉得有一颗一颗，然后到了晚上的时候，那个一颗已经从这个眼下的地方一直到鼻翼两侧全部都是。隔天一早我就去找了皮肤科医师，湿疹。然后我就说，我你要不要再看一下？我是干大片，我是干在干，我是干性肌湿疹，真的很怪。他就说有可能是我里面的湿气，然后有可能是因为外在的，也可能是我现在就像刚才医生讲的，我的菌是不平衡的。对，然后所以我又加上一抓，然后就会越抓它就越长越多。然后后来其实就是开了就是有一点类固醇的药回去擦。对，我们说到体内的湿，通常都会去找这个中医，中医最喜欢讲湿了。其实我们的湿跟身体我们的营养其实是两回事，有时候其实我们那个湿气是因为你体太虚了，包括你气虚或是身体的机能水分不够，它没有办法把脏的东西排出去，它累积在身体的那个就会讲我们讲的湿。那其实这有时候是因为我们的生活习惯造成的，包括像是我们的睡眠啊，情绪压力啊，或是我们的饮食，因为现在大家就是好吃的太多了，大部分都是一些就是美食，精致淀粉，这些它都是容易会让我们的皮肤造成发炎或是老化的那个现象。那这个部分那个可能我们的生活习惯还是要做一下改变，不然就是会常常会反复发作。对，那还有就是像最近因为新冠肺炎嘛，包括流行性感冒也是，在病毒已经排出体内之后，身体的那个免疫系统它还没有恢复正常的状况，所以它还是会去攻击我们的，包括皮肤也好，或是有其他一些身体的器官，所以造成我们所谓的长新冠的那个症状。那这个也是我们的免疫系统不平衡，
那中医来讲，我们常常会从我们的脾胃来调整啊。对，好，那因为我们的脾胃健康的时候，我们的那个身体整体的免疫力它都会提升。好，所以就是我们从内做起，它我们的那个皮肤的不稳定的状况，它就是可以比较缓和这样子。刚刚医生讲到一个重点，我也有听说，就是说你体内要来做这个环保嘛，然后呢说这个从脾胃开始调整，有些人就说啊，那我就吃好菌，大家就讲说要调整了。对，那所以就有人呢想到说，我把这个菌拿到脸上来外用。没错。哎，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这些有没有什么样的这个皮肤问题是跟菌真的是有关系的？那我用好菌去打败坏菌，是这样子吗？我们脸上长了超多的菌，你不管怎么洗脸，我们脸上你非常成千上万的菌，那这些菌像联合国一样，它们其实是在一个恒定的状态，就互不侵犯的状态。那当有时候你比如说你的作息乱掉，那你的油水不平衡的时候，某些不好的菌就会变很多，趁虚而入。对，趁虚而入就增多，然后就有毒霸多，它就会在皮肤产生发炎这样子。所以这个我们后来去科学根据说，都是一些像一些霉菌也会哦，我们脸上其实有一些共生的霉菌。好，或是一些像蠕形螨虫也有可能。好，像那个玫瑰痤疮就是蠕形螨虫。脸上有虫，对啊，因为那个我有看过影片，我就是很小很小的虫，然后你把它放很久，就觉得不可思议。其实每个人脸都有，脸都有多跟少的问题。多跟少，对对。我好痒啊！然后再抓起来，我好痒啊！因为我们其实我们的脸其实它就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微生态的环境。那我们女生不是常常讲说我们私密处也要保养吗？也是要讲那个菌态的平衡嘛。那其实我们的脸是一样的，就是要讲到一个菌态的平衡。当你好菌有一个很好的生长环境的时候，你这些好菌就身强马壮嘛，对，它就可以去抵抗那一些不好的细菌。可如果当你的出油量很大的时候，那这些又刚好又是那一些坏菌的食物的时候，那他们当然就是假后不一不一这样子，然后你好菌也打不赢它，因为你没有一个好的生长环境来给这一些好菌生长，那当然他们相对的就会比较弱，那好坏菌就会上来这样子，所以就会造成很多面部的问题，就是因为菌虫失衡的问题。所以现在很多药品跟保养品，其实他们都在研究说，把一些有一些对比较好菌好的成分，他就把它加到保养品里面，或是用药品的方式去把坏菌杀死，然后保留好菌，那就让皮肤恢复健康这样。有些人想说土法炼钢，你看我们最喜欢土法炼钢，所以网络上有很多人这么做。来看我们的小短剧，到底是下降了引导。我昨天自己研发的保养品，我自己用的非常的满意，效果真好。帅哥，你皮肤好好，你怎么保养的？妹妹，你很有眼光，来，你来，你在，来。我把我的秘方告诉你，来，等我一下。哎，就是这个。哎，这不是用吃的，是用抹的哦。来，把头举起来，放轻松哦。来，嘴巴闭起来。来咯。不要动哦。哦，好乖。好棒。哇，好漂亮哦。哇，水嘎。哎呦。北包包跟你。哎，这样子真的可以吗？哎，太恶心了吧，这样真的可以吗？乱搞吧。你有真的把菌那个优格或什么涂在脸上过？我只有吃在肚子里，因为我真的觉得好危险哦。天哪，你好有理智哦。不是因为我曾经就已经我的脸都已经在这么的我自己都不确定的状态之下，如果我都不知道现在的温度湿度还有它里面到底培养几个小时才是好菌，那是这比自杀还可怕。你很专业。对啊，我都不知道那些培训的人怎么有勇气可以做这样的事情，靠脸吃饭嘛，所以不能什么都往脸上。真的有点危险，有一点点危险了。但我们靠脸吃饭的味觉，哎，拜托，身为一个美妆博主，这是我特制的优格，而且我有听到这个重点哦，这是无糖优格，好不好？而且我不是随便乱弄的，好不好？各位看一下，日本医师大推，皮肤科医师大推呢，是优格敷脸，让脸的美肌菌呢大增，而且保湿，还能减少斑纹和重点哦。对啊，而且这个人家讲说要那个无糖的，我跟你讲，我们可是特别用那个就是优格机，很多人买优格机都是这样子用的，这样子应该 OK 吧？可是我们保养品其实除了菌里面，你还有一些保湿的东西啦，还有一些自己在丢玻尿酸进去，好可怕！
因为我其实所有的产品都会做出一些皮肤的测试啊，才能成为保养品啊。那如果像食品等级的东西抹在脸上，其实我蛮多客人就是常常去听一些偏方，然后把一些食物啦、水果啦、然后牙膏啦敷在脸上，其实到最后都会造成接触性皮肤炎。没错，没错。可优格这么温和，优格会有什么样的后续吗？不好的地方吗？因为我们如果说我们是一般从实验室或者是配方师那边出来的，它是经由层层把关、工厂严格出品的，那当然这上面比较没有什么污染的问题。可是如果说你是自制的优格的话，可能就会有问题的。万一你在这个发酵的过程当中，你如果没有保存好，它有可能也会有霉菌，那你可能就把霉菌往你脸上敷了。那再加上你添加的水质有没有问题？对，这是一个很可怕的问题啊！你都不晓得你做了什么东西出来，然后你把那个可能受污染的菌再往你的脸上涂，那你觉得这样安全吗？对，医生有看过最严重的状况吗？可能泛红还是怎么样，脸烂掉还是怎么样？对，有甚至会有起水泡。有整个起水泡这样子，就是接触性皮肤炎比较严重，它对可能某一个元素或是某一个菌，它变质之后，它对那个皮肤对那个菌产生一些过敏或是发炎，然后就整脸起水泡烂掉这样。可是如果我们有把关，然后有做好的话，擦的还是比吃的好吗？对，如果假设它是合格的化妆品保养厂生产的话呢，其实因为我们吃的益菌，其实它会被胃消化掉。嗯，那当然你吃长久你会稍微体质说有点改变，对皮肤是有正向的帮忙，但是呢要吃到非常久。哦，那如果用擦的可能是会比较直接一点，会比较直接一点。在卫教病人的时候也是会建议病人就是服用一些益生菌啊，因为益生菌其实是我们真的没有办法从食物上去摄取的东西。 对，那益生菌有一个观念是我们尽量是要空腹吃啦，那这样比较不会有其他食物去影响益生菌的效果。嗯，让它要去壮大它好菌的那个军队，它的那个效率会比较高。对，好，那然后我们吃益生菌其实它是需要一点时间，像刚刚医生说的，就是我们其实是需要可能至少一至两周的时间才有办法去培养这个军队。吃的也好或是擦的也好，其实我们都要选择就是适合自己的啦。那因为每个人适合的菌种也不一样，所以你可能需要去就是自己去试。对，像神农尝百草一样。 对，你可能要自己去试试到一个有。我觉得我也要帮我老公问啦，因为其实我觉得很多人都觉得说我们到底有没有必要保养，这就是我们存在的意义啊。不然我就失业了。是，到底为什么？对对啊，因为其实皮肤很复杂啦，它是慢慢目前的观念说，其实在由内而外的保养，就是除了外面的保养品之外，我们里面也要调。像我们发现说，我们如果每天都睡眠不足的话，我们就很容易出油，很容易出油，然后皮肤就变得很糟，很难去 control 你的皮肤的油脂状况。那第二个就是饮食，像一些乳制品或是一些糖类比较甜的东西，或者是比较精致的食物，像蛋糕啦，或是一些甜点啦，那这些吃久了之后，其实也会破坏我们的皮脂腺的出油的状况，然后会让我们的皮肤的生态丛会乱掉，然后就会皮肤出状况。所以我都会常跟患者说，就是说你要好的皮肤，其实就是除了适当的保养之外，那你的那个像运动啦、饮食、睡眠，其实都要到位，不然就有时候突然压力太大或怎么样，就会满脸痘痘，然后皮肤真的烂掉。好，这种状况感觉就是很多人会去找中医啦。真的，对啊，因为他们就会说我们要调理啊，大家就是过去找中医就觉得是调身子，现在有人去调皮肤的吗？很多啊，我们中医常常会讲阴阳，我们的阴跟阳要合。平和我们的那个身体才会处在一个 balance 的状态。那如果我们讲阴其实是从我们出生开始它的量是固定的。对，那从我们出生到老它其实只会一直往下而已。那像我们生活有一些习惯，包括熬夜啦，或者是吃一些烧烤辣炸这些食物啊，或是冰饮啊、甜食啦，这些压力啦，这些其实都会让我们的阴的耗损会掉得更快。对，那我们阴不足的时候阳就会超过了嘛。哎，所以我们常常讲上火，它常常是因为阴不足，是一个虚的状态，那个火就跑上来了，就是像一根很干的木材，你只要稍微温度高一点，它可能就自然燃起来。对，所以我们就是要灭这个火，要怎么灭呢？就是要补保湿嘛。是，对，所以
不管是擦的也好，或是身体对身体保湿，这些其实都还是很重要。那如果像我们比如说长痘痘啊这些，你要有些人会想说啊，我要去买一些清热解毒的茶啊，或者是饮品啊，对，我们可以自己做，我们现在就提供给大家养颜护肤茶饮。这个配方呢，它其实就是很温和的啦。我们讲黄芪跟枸杞子，一个是补气，一个是可以补我们的肝肾阴。好，那会让我们的脾胃跟肝肾其实都是处在一个健康的状态，那它就是可以增强我们的免疫力。那再来我们的黄芪，它也是会有消炎的作用，它会利水肿。那再来我们麦门冬跟百合，它主要去滋我们的肺阴。那我们中医讲肺主皮毛，所以我们的皮毛，我们的脸皮肤身体全身的皮肤其实跟我们肺部的滋养有关系，那这两味药它其实就会去养我们的肺阴，可以让我们的皮肤可以从内就是显现光泽这样子。再来五味子跟菊花，它包括甘草，这三个其实都有甜甜的，对、味道会让它比较，五味子会有点酸，然后甘草会有一点甜，所以喝起来就会有酸甜酸甜的味道这样子。对，所以呢，这个各个年龄层一家，我们就是熬一壶，大家还可以就是有点消暑的感觉，不错。那我们如何推荐给就是，其实很多看我们的阿公阿妈会觉得说啊，我弄老啊，我有需要来播用吗？好，还是基础的跟你讲一下，然后我们还是人爱碎碎嘛，还是要给人家看了舒服。所以呢，有没有很简单、很简单、最基础、最基础的跟大家讲一下怎么保养比较好？基本上呢，第一个观念就是你脸的清洁要做得够好。依照不同的肤质状况来做不同的洗脸方式的调整，可是，一般家里的人不会有这么多瓶瓶罐罐，尤其是他在阿公阿妈，他们可能都用水晶肥皂洗脸，有没有？洗完之后就觉得水晶肥皂洗完之后，我还有看过有人用药皂洗的，有没有老人家就是用药皂或一颗水晶肥皂，他们说纯天然，从头洗到尾，从头洗到尾，从头发洗到脚底这样子，对呀，因为他们觉得洗完就是要色色的才叫做干净，对，所以对于老人家来讲，其实。他们就觉得他们认为的干净是这样，可是那时候呢，当然不好啊，因为你过度清洁，你就会让我们的菌虫失衡。好了，老卡劲是不是会长？确实老皱纹，而且你皮肤的防御力也会降低。是，当你的皮肤菌虫失衡的时候，包括你对一些紫外线的伤害、环境污染的伤害啊，这个能力都会降低。所以呢，洗脸也很重要哈。那怎么洗也是一个重点。手洗干净之后呢，脸上稍微先拍一点点水，让你的角质先湿润一下。然后呢，你的洗剂呢，在你的手上搓出泡来之后呢，你就开始洗。那你一般我们都是像混合性肌肤的人，他 T 字是比较油，那你 T 字就可以大概按摩个15到20秒。可是像你两颊比较干，你就带过去就好了，就不用在这边地方再特别的去清洁它。那这样子，你不管是 T 字或者是你两颊的清洁度，你都做到了。那我们再用清水把它洗干净之后，洗干净之后呢，再拿干净的毛巾，然后把脸压干，好，不要这样狂擦哦，就因为你这样狂擦，其实会造成你脸部很多细纹产生。那洗脸之后呢，当然你洗完脸之后基础的保湿，很懒的保养的人其实就很简单，你就一个化妆水，然后后面一个含油脂的产品，这样就可以了。对，其实这个这样就很快，甚至你刚洗完脸其实也不太需要补什么水分啊，如果你马上就擦的话，你就马上擦个乳液、清乳液什么的都可以，就不一定还要有化妆水。对，其实保养很简单，所以听起来真的是保湿是最重要的啦。无论是怎么样的这个基础的保养，清洁是第一道，没错，再来就是保湿。